好了，我们开始上课了啊，我们不要讨论了。所以有同学呢，哎，我们坐好了，同学们。有同学还是对我这个穷解法有疑惑，为什么说这两个？我要说明同底等高的三棱锥，它的体积一样，这是要证明的，这是最关键的一步。怎么证呢？用穷解法。欧多斯他给出了证明，就是说你这个两个体积，一个 V 跟 W， 假如不相同，对不对？不相同，它肯定差一个数，差一个固定的数。也就是说呢，你这个 V1 跟 W1 之差呢，跟 W 就等于呢 W1 加上某个数 delta， 这 delta 是固定的。然后你用穷解法，就是你把 V1 里头减掉两个三棱柱，减掉一个 S1， 它这边呢减掉 T1。我们知道 S1 跟 T1 的体积是一样的，这两个是相同的。你减掉以后剩下的东西呢是比较小的，小于二分之一的原来的 V1。那这它呢小于原来的W1 的二分之一。那你说这两个二分之一跟二分之一差，你比它来的还大的话呢，你再进一步减，再减一个 S2， 再减一个 T2，T2 跟 S2 也还是相同的。你减不停的减的话，你发现这两个差呢，这个差跟这个差呢，可以去跟零越来越近的。假如你这数是，比如说二的话呢，我只要减掉它小于一，它小于二分之，它也小于二，小于二分之一的话，做到一定程度也肯定能小于这两个数，对不对？这等式就不对了，因为这边是二呀，对不对？小于二分之一，小于二分之一，两个数不可能跟二有这么一个等式，所以这就是穷解法，有限不就够了？你就证明了这个等式，哎。明白了啊。好，那我们刚才算过没有？这个面积体积之和等于多少？等于呢？我们知道这个，你把这个 n 立方提出来，对不对 ？s 乘 h 也提出来，剩下的呢是一些和一的平方加上呢二的平方加一直加到呢三的 n 的平方。对吧？所以这个平方和你可以把它求出来，大家会求吧？这个 S 乘 H 乘上六分之一的 n 加一，二 n 加一。OK， 到了这一步以后呢，我们进一步可以把 n 立方的除进去 ，n 立方除进去，你就得到什么呢？得到这个这样一个东西。等于三分之一的 S 乘 H 乘上呢一加上 n 分之一，再加上呢乘上一加上二 n 分之一，你这样写，这样写你就看就明白啊，这 n 很大的时候，这个数不是跟三分之一的这个 S 乘 H 很近嘛，对吧？然后你初中你学过微积分啊，求极限就等于三分之 S H， 就对了，对不对？这就是我们微积分的方法。这方法呢？它不依赖你是不是棱锥或者圆锥，一样做，一模一样做，就有用多了，对不对？比这个不需要用很多复杂的这个几何的这个直观来推导它，所以这是很重要的一个方法，微积分它的这个重要的一个想法，来这样来求这个体积。以后我们学这个多重第二学期的时候，我们学多重积分，我算体积。我们这学期只是学到这个面积，对吧？依然函数的积分。然后到了下学期呢，我们学这个重积分，我们就会算体积了。所以为什么可以这么算呢？我们有一个弗比尼定理，可以要你教你怎么算这个重积分，就原则上就这样一个事情。好，那我们说我们这个微积分发展到了这个十七世纪末，已经有这个微积分已经这样了，基本上已经很好了。所以牛顿在这个一六八七年他发表了一部巨著，我们都知道原理，对吧？这自然哲学的数学原理。所以一听你说哲学的原理，哲学的数学原理什么意思？那时候的哲学实际上就是自然科学、数学、物理，你可以理解成自然科学的数学原理。Okay， 所以这里头牛顿做得非常非常重要啊，因为
他在这里头先奠定了这个力学的这个体系，提出了力学的三大定律，然后呢，他也给出了微积分的基本思想和方法。那最重要的是，他利用微积分的方法去研究这些自然现象，他证明了这个开普勒的三大定律。这个以前我们不知道怎么证，但是牛顿说我有了这个力学的三大定律，有了万有引力这个定律以后呢，我就可以用微积分的方法推导出行星的轨道是怎么样的，对吧？这开普勒定律，这是开普勒跟蒂谷他们观察天象的道。所以你回想一下，这个几百年以前我们这个先人他们去得出这样的自然规律是很不容易的，对吧？你现在要你去观察这个行星它的运动，能得出开普勒的定律来。当然开普勒的定律依赖于这个蒂谷它的数据，你怎么得到这数据当然又是非常不容易的，对吧？这个这就是说你这个这是科学精神，怎么科学怎么来的，就依赖于我们这些先人他们的这个贡献。所以自从牛顿以后呢，那自然科学发展就上了正轨了，我们有了工具了，数学工具微积分。所以到了18世纪，就数学不光数学物理就飞速发展，有很多数学家，我们这个微积分课里头会经常提到的，像伯努利，伯努利是一个家族，约翰伯努利，加科比伯努利，还有约翰伯努利的儿子丹尼尔伯努利，很多有名的，有伯努利树，对吧？伯努利的。然后伯努利，John Bernoulli的这个学生欧维尔，我们更知道，对吧？大数学18世纪最大的数学家，最伟大的数学家。然后呢，我们也有拉格朗日，有拉普拉斯、勒朗的这些名人，这些我们欧维尔，对吧？我们要知道的这些数学家。然后呢，我们有拉普拉斯、勒朗的拉格朗日。我们学力学的时候，我们会学欧维尔拉格朗日方程、变分法。我们学微积分是对函数求导数。然后在实际上，在这个伯努利、欧拉之前，我们在人们之间考虑，比如说你最速的降线法，对吧？两个点在不同的水平面上，你规定一条轨道，你设计一条轨道，怎么设计出来使得这个球从 A 点到达 B 点，它的时间最短。对，大家有同学知道是摆线，这样一个线，它不是直线，也不是这样的线，这样线肯定很慢，对不对？但这样线你看着很快，但实际上不快，你发现是一个摆线，这样的问题就不那么容易了。不光用微积分的方法呢，发现是不太容易解决的。但是呢，伯努利他们很聪明，他们给出了一个答案，就是摆线。他用不同，他用这个光学的折射原理，费马的原理。然后你也可以，然后真正的你学了微积分以后，你发现你可以用这个，我们可以把这个因为有不同的路径，对不对？你把不同的路径放在一起，把路径看作是一个变量，路径定了以后，时间就定好了，对不对？所以时间呢是这个路径的一个函数，我们称泛函。以后我们在微积分里学的一元函数呢是 x 的变量， x 是一个实数，实数定了以后呢，这函数值就定了。而在这个问题里头呢，它这边呢是一条曲线，曲线定了以后呢，这时间就定了，所以这是一个泛函。你要对曲线变的时候，你看怎么变的时候呢，这个函数的泛函取到最小值，你要对这个曲线求导数，也是相当于对泛函求导数，所以是所谓的变分。所以到了在18世纪呢，变分学已经有了，在微积分进一步推广。这是欧维尔拉格朗日方程，这是变分，就考虑在质点运动的时候，它有一个力学的这个就拉斯量，这个质点轨道呢取这个拉斯量最小的那个量，或者你以后学哈密顿最小作用原理、达朗贝尔的这个虚空原理等等，都是这样的道理，都是从微积分里头来的。这样是微积分的一个进一步的一个推广。所以说变分法，这是18世纪已经有了。
然后呢，你有了微积分以后，你发现描述物体自然的规律力学问题的时候呢，你往往可以用一个函数的它的方程来刻画，牛顿方程，对吧？牛顿运动方程。那这些方程呢，甚至包括流体，你描述流体的运动是一个方程。这样方程呢，它位置函数它依赖不光一个自变量， okay， 它依赖时间也依赖空间，所以它得到的方程是所谓 PDE。偏微分方程，然后一般的质点运动经典力学里头碰到的是所谓 ODE 常微分方程或者方程组。所以在18世纪呢，方程的微分方程的这样一个这些理论已经慢慢建立起发展起来了。然后还有微分几何，你有了这个微积分呢，可以用微积分的方法研究几何性质，研究这曲线的曲率啊等等。所以这个各种问题就会导致人们去发展一些微积分以上的一些数学理论。所以这18世纪，但是即使在这样的这么多数学家的研究当中啊，微积分在18世纪实际上是没有严格的基础的，甚至离极限严格的定义是没有的。所以牛顿、莱布尼兹他们考虑导数，我们知道是极限，对吧？也速度，所以这个极限它也是用两个所以无穷小量的比来定义的，它没有用真正的极限的严格的极限的概念。所以要有极限的概念要到19世纪。19世纪我们碰到我们的微积分，我们数学分析很快就会碰到的这数学家，波兰的博扎诺。博扎诺为斯拉斯定理，我们会以后会学到的。然后呢，当然还有柯西，这法国数学家。柯西不等式我们已经知道过，对不对？然后接下来呢，我们还有这个德国数学家威斯特拉斯。Okay， 然后跟威斯特拉斯我碰到很多啊，威斯特拉斯微积分课程里头经常碰到威斯特拉斯。然后碰到呢，当然黎曼积分，我们的积分就是黎曼严格定义的积分。Okay，我们有这个接下来我们等会讲的这个康托结合论奠定了这个数学的基础。来戴德金，我们等会讲的这个，我们有一篇他的文章发在这个戴德金他的网络学堂上，大家都看过没有？他的英文你好好看看，他写的英文你是能读懂的，因为他是标准的一个英文，这个不是以前的古文，是现在的文，对吧？他的数学呢，他说得很清楚，他为什么要定义这实数。他教微积分在这个苏黎世那边的一个理工学院，他发现这个微积分里的很多没有严格的极限是没有严格定义的，而极限没有严格定义的原因是因为实数它实际上没有严格。以往人家用的这个实数的定义都是依赖于这几何直观，就像刚才我们画个图，对吧？用个图形来刻画，这些几何直观大家都认为是都承认的，对吧？一说出来大家都觉得还肯定对，但是你要给出一个数学证明，就像欧几里得他证明这个几何的这个从公理出发导出几何的这个结论，他是没有的。所以他希望得到一个类似的一个实数理论的基础。有了实数，你去怎么定义实数，怎么定义实数，使得你在实数之间的运算，四则运算是从实数本身它出发来自然定义出来的，而不是从几何直观来定义出来的。以前我们这个讲这个两个数相乘啊，相乘就是这个四边形的面积，对吧？这是几何的一个直观。我们说数可以用这个等会我们再来看。所以这是戴德金。然而呢，我们这个有这个达布，他们对积分理论的这个贡献，我们都会在课堂里头讲到他们的名字。所以在19世纪，甚至到20世纪初，这些微积分理论慢慢的就严格起来了。所以我们这数学分析我们要讲的这个内容呢，就是经过这样的一些数学家严格化以后，他的这个微积分。我们清华里头开的很多课，微积分 A、微积分 B， 也都是严格化的，就是要用这个极限的严格的极限的概念，带它一批用语言来讲述这个极限的概念。然后我们这些微积分里头这些定理呢都是严格的。
所以这是我们这个课堂要学的。所以我们这个微积分数学分析课呢，数学系这是你们跟数学系从一块的学，我们有数学系同学学三学期，我们呢教学培养方案都有两个学期，对吧？两个学期呢，我们实际上基本的内容都有了，我希望我们讲过的内容包括预言微积分，这是我们这学期要学的微分部分跟积分部分。然后下学期我们主要学呢多元微积分，多元微积分是非常重要的，因为你学了多元微积分以后呢，你才知道啊，微积分实际上是几何跟几何跟代数的一个融合。你学了多元微积分以后，你就慢慢知道你怎么去看待这几何的一些结构，几何图形它的体积啊、面积啊、它们之间的关系啊等等。所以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内容。所以我们这学期呢打基础，第二学期真正的你很多，你比如同学要学流体力学里头碰到那些数学，都是在多元微积分里头的内容。所以我们学很多几何的概念，也要用代数的概念。所以这学期你们同时在学线性代数，对吧？你学这两门课的时候，你发现线性代数跟这个数学分析好像没什么关系，但实际上是线性代数学什么呢？也就学函数论。这函数比我们微积分里学的函数是一般的，最一般的函数，一般是非线性函数。微分，我们学微分微积分嘛，微分部分就是让你把这个复杂的函数里头最精华的部分提出来。我们求一次微分，就是把这个函数的线性部分给拿出来，或者映射的线性部分拿出来，这求微分，这是你得到一个线性函数或者线性映射。而这线性代数我们在学的内容就是线性函数它的各种性质，所有的可能它能想到的性质都教给你们，怎么去研究一个线性函数或者线性映射。所以线性函数定义在什么地方呢？定义在线性空间上头。所以你解方程解线性函数的方式就是求这个线性函数取值，取什么样的值的时候，取值定了你这个自变量怎么取，所以解线性方程组。然后矩阵代表什么？矩阵代表这个是线性映射，这个线性映射可以用矩阵来代表，所以矩阵的各种运算可以线性，你要研究线性映射，你可以通过对矩阵来运算就可以得到。所以各种标准型，我们相似标准型、相抵标准型等等，就是你要把这个函数给它用最简单的方式表现出来。所以线性代数学的就是函数，线性函数，所以实际上就是我们这个数学分析的一部分。所以我们到了下学期你会充分意识到这个线性代数的重要性，所以我们这学期要好好学线性代数。所以这个实际上是本质上是一样的东西，但是以后你在工程上或者在别的学科研究问题的时候，你碰到的问题很复杂，你要把它简化，简化最终化到能解的一般是线性问题，所以你要用线性代数的方法。所以线性代数非常非常重要，所以我们清华也特别重视线性代数。我们有很多改革，我们最近这几年我们用新的这个教学的教材等等，都是为了加强这线性代数的这个教学。所以大家学的是数学系的线性代数，那更加严格，所以你们要学两个学期，大家一定要好好学这线性代数。别到时候我们下学期讲到线性代数的时候，你说你不会啊，没学过啊，没学过。当然很多东西都是没有具体学过，但是内容都就基本的东西学过，然后你要去用学过的东西来推导你要用的东西，这都是这样的哈。以后用你毕业以后，你读博士或者做工作以后，你碰到的数学问题，肯定是老师，也许大部分的老师没教过，直接教过你的，但是呢，你有这方法，你要自己去推导它。OK， 好，所以这是我们对微积分的基本的这个概念。那么我们说微积分它的基础是极限，我们要把极限的定义给讲清楚。那么要讲清楚极限的定义呢，就像戴德金他的文章里说过，首先要把这实数给讲清楚，实数什么意思？ OK。所以我们来看我们这个课堂的这个第一部分内容。
我们来讲第一章。我们要讲实数以及数列。所以第一部分呢，我们来看这实数的概念。我们这个数我们很熟悉，我们每位同学对数，你就像你自然天生就你知道，对吧？数数我们就知道一二三四，所以从计数或数数呢，我们就有了这自然数的概念。我们有自然数，我们把所有自然数放在一起，我们把它称作是一个集合，也就具有某种特定性质的东西啊，放对象放在一起，我们把它一个整体，我们定义为集合。这集合是康托他给出的概念。集合的概念我们中学已经有过没有？知道对吧？集合之间的运算，集合的并交多知道吗？哦，那太好了。所以因为现在的中学这个数学改的比较多，跟我们以前我们那时候的中学可能不太一样，所以你们假如说我讲到某个地方你们认为你们学过的，但我认为你们学过，所以你要告诉我啊，我来解释，好吧？所以我们用这个 n， 这 n 上面呢加一个杠 ，OK， natural 就自然的这个第一个字，我们自为把它呢用它来代表这个自然数集，一二三。所以有同学说了不同意，你这里头漏了一个数，零，对吧？对，有的记号呢，有的人呢喜欢用加个零，就像波巴基，他们定义这个记号的时候是有这个零的自然数。但呢，我们有的人呢，他就没有零，所以我们假定我们这里头没零，哎，从一开始为了方便起见，所以我们有了自然数，是自然数之间你可以做加法，做乘法，对不对？然后呢，你当然你稍微大一点，你就发现这个加法。乘法不够，你还要做减法。你按东西，你用完了以后，你还再用一个的，你得接下来借一个东西，有一个复数出现，对不对？所以我们有这个有整数的概念。整数呢，我们把它这个放在一起，构成一个集合，我们就为 z。这 z 是 zahlen， 就是这个德语的这个整数的第一个字母。它呢是包括零了，正负一、正负二等等 ，OK。所以在整数上，它我们可以做加法、减法和乘法，在这样的运算下是封闭的 ，OK。然后接下来我们所以数数，这是简单的，有几个对吧？但问你有多少的时候，你大一点，你要问你不光是有几个，有多少的时候就复杂了。对吧？一个饼分成几份，对吧？分成几个人分，要每个人有多少？所以你要这时候你要做除法，对。所以我们有这个有理数的概念。所以有理数呢，我们记为呢 Q。Q 是 quotient， 除的意思。为什么？因为它是由整数相除得到的数。我们用这样的 P 除 Q。这里头呢 ，P 呢是一个整数 ，Q 呢你可以取为自然数。OK， 所以我这样的记号，大家，我们这个集合的记号是用一个发括弧来代表，对吧？发括弧里头呢，你要描述这元素，这集合元素的性质。所以一般这是最常规的记号。然而这里头记号呢，常用的记号。你首先呢，你这个 Q 呢是由这样的数来构成的，这个数呢，它进一步的性质呢，你要说明它。这里的 P 呢是一个整数 ，Q 呢是一个自然数，所以这是用一杠来说明，是后面是你来描述这个数的特性。有时候呢，也用两个冒号来表示。OK，
所以有不同的作者有不同的记法，所以我们呢习惯用这个竖杠来记它，代表说明你这个竖有什么属性。对，好了，游离竖跟这些竖之间有一个很大的不同，游离竖上头我们可以做四则运算，加减乘除都可以，对不对？而且加减乘除它是封闭的，可以。所以这样的加减乘除呢，在数学上有很重要的一个这一类集合啊。假如说某个集合上有这样的加减乘除的性质的话呢，这是一个就是抽象的，你不管用什么的方式定义这样的加法和乘法，然后呢有这个四则运算的性质的话呢，我们把它称为是一个域，一个 field。所以有理数呢，我们把它往往称它是一个有理数域。所以有了有理数，很多事情就可以做了。我们实际上到目前为止，你用不是有理数的情况是不多的，对不对？但是在古希腊的时候，人们已经知道这个有理数不够，你会出现不是有理数的数，是无理数。所以我们知道呢，这个无理数第一次我们有记载的出现，就是这个根号二，对不对？因为毕达哥拉斯。有这个毕达哥拉斯定理，就勾股定理，从这里头知道呢，你这个边长为直角边为一的这个正的这个直角三角形啊，它的这个斜边长度呢，他们发现跟一啊之类的比，它没有不能共度，也就是它的长度呢，这是一对吧？这是一，然后它这个斜边的长度呢是这个它的平方 ，r 的平方呢就等于二，一加一等于二。他们发现没有一个有理数能有这样的性质 ，OK？ 你很容易证明它。你假如说它是有理数 ，r 等于 p 除 q， 你发现这 pq 呢，你假定它是不可约的，复制的。然后你从这个等式，你马上推出它肯定是复制的，它一定有个公因是二，所以它不可能。这个 R 不可能没有一个有理数能满足这样的方程，所以呢，他们发现了，毕达哥拉斯学派的门生叫 Hippasus， 他发现了数，他指出来，所以他的遭遇，这他的命运是被投入了大海，因为古希腊人他不喜欢这个东西，他们认为所有的东西万物皆数，这个数是整数和有理数，都可以用这些数来刻画出来。所以呢，这个算术跟这个几何的融合啊，实际上不容易的。但是，它一开始本身是融合在一起，但因为有了有理数、无理数以后呢，慢慢就尽量避免这种融合。所以，古希腊的这个几何慢慢就反而发扬光大，大家注重几何研究，几何非常这个发展非常这个。所以我们有了这个无理数以后呢，你就自然的想的这个。物理数应该很多，对不对？所以本来呢，这个数跟长度是连在一起的。Okay? 所以这个长度这个物理数有了这样一个有理数物理数出现以后呢，我们在这个虽然直到了这个牛顿时代，这个物理数大家还是认为这个是这个，虽然还是从几何的角度来看它。Okay? 因为在这个十七世纪呢，笛卡尔跟这个费曼他们。发展了这个解析几何、坐标几何。坐标几何呢，把数跟直线给对应起来，对不对？这样的对应关系呢，实际上是很自然的，因为你在直线上头呢，你取定一个原点以后呢，你就可以取一个刻度，单位长度一。有了一以后呢，你就可以有这个所有有理数，你可以把有理数跟这个直线的点建立一个一一对应关系，对吧？你可以做不停的分割嘛，等分嘛，对吧？你这个一有了以后，十分之一有了，对吧？十分之一就十等分，对吧？或者二分之一是二等分，三分之一三等分。通过这样的方式，用几何的方式来，建立数跟这个直线点之间的关系。但是呢，我们已经知道你有一个根号二，这根号二你也可以从几何上来看出来，对吧？你可以找到这个点，怎么找呢？对，你做这个垂直的一根线一单位，对吧？然后这个长度就根号二，然后用圆规把它对到这个点来，对不对？你找到了这根号二，这几何上我们知道这些数是可以的，
然后用同样的方式，我们可以知道每一个点，你说我就可以对应到一个数，对不对？这个数呢，可以是有理数，也可以不是有理数，像根号二一样。所以这个数不管怎么样，我就可以几何上、直观上看，我可以用个无穷小数来表示它，对不对？所以呢，数呢，我们可以用，所以无理数实际上，以前我们认识的无理数，可以用所谓的无穷的不循环小数，无限不循环小数。来表示它，哎，所以这是大家熟悉的数的概念。我们说的数，我们有两类：有理数、无理数。无理数、有理数是有限数、有限小数，或者呢，无限的循环小数，这是有理数。所以大家有同学可能做过这样的习题，我们课后有这样的习题，证明一个有理数可以表示为一个有限小数或无限循环小数。而我们的无理数呢是无限不循环小数，这是我们非常熟悉的，你就没什么好讲了，对吧？数嘛，不就是这些数嘛？它之间加减乘除我们也熟悉，但你仔细想想看，你熟不熟悉到底？这无理数是一个无穷小数，这无穷怎么个无穷法？你想不尽的，对不对？所以实际上这里头用到了极限的概念。你要定义这个无穷小数的时候，实际上某种意义上也涉及了无穷一个无穷的过程。然后特别是两个无穷小数，你做加法，你也可以理解，反正对着加，对加了到了十了的话是进以外，进来以后再进以外，对不对？可能这样，但你乘法怎么做？你那个数是值对吧？3.14一五。乘1.41412等等，等多少？大家乘乘看。OK， 老师是这么教乘法的，对不对？你没想过，实际上我要做这样的事儿，对吧？但我们得做这样的事。我们说实数积上，我们定义乘法，你怎么定义它？大家能不能说，能不能用无限小数的方式来定义出这个？定义出这个乘法来，你说没关系啊，我这个我画一个派这个长度，再乘再画一个根号二的长度，然后这个数乘起来就是它的面积，这是定义。但这个定义借助了几何，对不对？你得给我拿出一块面积是这样的大小的面积的东西来，你给我看看，我才能这个。承认你定义好了这个乘法， okay， 你拿不出来的，对不对？ Okay， 所以对莱德金来说呢，他这个数的定义在这样的在这样的情况下，他是不满意的，他认为需要这个严格化。所以怎么严格化呢？他给出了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想法，对，他用这个他的题目，他文章题目叫 Continuity and Irrational Numbers。就是连续性跟无理数，关键是连续性。它这个直线我们知道是连续的，对不对？戴德金在文章里说直线连续的，这当然是一个公理，所以不能证明它是连续的。你用放大镜一放，可能它直线是没连的呀，可能，对不对？他说对，我们怎么承认它，这是一个公理。okay， 所以这连续性的后果是你假如说你有一个点，这个点你用怎么来刻画这个点呢？这个点你把它从之间挖掉，它把它剪断，一剪刀剪下去，剪出一个点来，这时候呢直线就分成两段，对不对？这两段有什么性质呢？一段在另外一段的左边，就这最重要的性质，对吧？所以你这个直线上一点跟直线上分成两段，这个分法是一一对应的，对不对？所以这就是用实数的连续性。然而戴德金他想，我这个方法就很自然，我就可以用它来定实数，无理数。无理数也实际上是这样，像你这里头这个实数上，我把它剪无理数这个根号二，我把它一剪开，我把实数上叠分成两部分，对不对？
但实质上点只是直线上的点，我现在只有有理数。Okay。 所以剪断以后，根号从根号那一段剪下去的话，左边有一堆有理数，右边呢也有一堆有理数。但我剪的时候是没碰到有理数的，对不对？啪一剪刀下去，没碰到一个任何一个有理数。但这一剪刀剪下去，正好对应到一个有理数，无理数，对不对？我没剪到无理数。OK。剩下两堆有理数呢，把它放在一起，一个放在一起，左边有一部分有理数，右边也有一部分有理数。这两部分有理数之间呢，有一个很重要的关系，它们一个这边的有理数从小于右边这个有理数。所以戴德金呢，就用这样的想法来定义实数。他说呢，他利用这个康德集合论，这是非常重要的。OK， 所以他给出了所谓有理数的分割。我们给出一个定义，我们呢称呢这个集合，A 跟 B，A 呢是落在这个是实数集是有理数集的一个子集，所以这个包含关系我们知道对不对？这是一个集合，这是 Q 是一个大的集合，它这里它取出一些元素来。各成一个，把它放在一起，一个整体，各成一个集合，这是它的所谓它的一个子集。我用这个符号呢，有时候这个符号是有的书上啊，有的作者可以代表是严格的一个包含关系，也就是它假定了这个 A 跟 Q 是不一样的 ，A 严格比 Q 里的元素少。有时候呢，也用这个记号 A 呢包含或等于这个 Q， 是指呢它允许 A 跟 Q 是一样的。你可以把 Q 看作它自己的一个子集，所以呢，我们呢为了简单起见，我就直接用这个符号。这个符号呢，也可以代表它是严格的一个子集，也可以代表它跟它一样。就像我们的小于号、小于等于号，我这里头用小于号也代表了小于等于号，所以我不强求它一定是跟 Q 一样，而不一样。所以这是我们以后的假定，我们讲义上就是这么一个假定。有的书上可能不一定啊，你要注意看新闻。这是一个集合，另外一个集合 B 也是 Q 的一个子集，我们称这两个集合呢构成了 Q 有理数集的一个分割。一个分割，如果呢它满足什么这样的性质，如果呢它满足第一条性质呢，要求他们并起来 ，A 跟 B 的并啊，正好得到 Q， 也就 Q 正好把它们分成两半 ，A 跟 B。第一条性质，第二条性质呢，要求呢，你这个 A 跟 B 是非空的，都是非空集 ，A 不等于空集 ，B 呢也不等于空集。对不起，这不等于，不是等于。都是非空集。而第三个性质呢，我们熟悉的，我们刚才讲过的是一个比另外一个，一个在另外一个左边，任意的 x 属于 a，y 属于 b， 成立呢，成立 x 小于等于 y， 不是这么写，对任意的。我们要求这样的性质，三个性质。所以这里头呢，我这个属于号，这是 x， 我一般用大写字母代表一个集合，然后用小写字母呢代表集合中的元素。然后这个符号呢，就 x 呢是 A 中的一个元素，是一个有理数这里头。y 呢也一样，属于 B， 是 B 中的一个元素， okay， 属于号对吧？就成立这样的性质。所以这样的性质就规定好了以后呢，我们就可以有很多种有理数的分割了。你比如说呢，
我把这样的分割记为呢，记这样的分割呢，我们称为构成一个分割，我们记为呢，我们这样写，记此分割为呢 AB， 它是一对。实际上呢，你有了这样一个分割以后呢， 你知道 A 就知道 B 了，对不对？ A 定好了和 B 就唯确定了。Okay， 所以 A 中的元素怎么刻画呢？你比如说我只用 A 来刻画这个分割， A 首先不是空集，对吧？那 A 呢也不是等于 Q， 也不是整个自然数有理数集，这对应这两个性质，对应这两个，这第二个性质。然后 A 呢，它呢，然后 A 跟 B， 就 A 就这个性质自然有了，对不对？然后关于这个性质怎么看？你只要用 A 这一个集合，它本身 A 一个集合的性质来刻画这个第三条性质的话，你只要要求 A 中的元素是什么性质？对，你假如说有一个元素 X 属于 A 的话，那所有小于等于 x 的这些元素也都在 A 里头，这是等价的刻画，对不对？所以这是我们这个分割。我们来看几个例子，你比如说 A 呢，就等于这样一个集合，所有的这个小于等于这个 x， 所以 Q x 呢小于等于这个小于或者小于等于一，这几何，对吧？所以我们用这个我们熟悉的符号积呢，负无穷到一，这是用这样一个区间的符号，对吧？这是一个集合 B， 这时 B 呢就应该等于呢等于 Q 去掉这 A。这个符号大家有没有用过？什么意思呢？就是把这个集合 Q 里的元素挖掉这个 A 的元素，剩下的就 A 的补集， A 在 Q 中的补集， OK， 补集有没有讲过，对不对？补集呢记为 A 的 C， 是这么记的吧？怎么记的啊？CQA 一个大一个大的 A 的 D 类的，怎么写的？我的眼，对，大 CQA， 哇，这么复杂。它不是 C， 把那个写，那不是 C， 它长得像是像，它不是 C， 是啊，很酸毛，很高的，很细的一个。没见过，所以我们现在开始呢，我们就不要用这个记号，我们用这个记号，或者呢也用这个记号，这不是更直观吗？对不对 ？A Q 减掉 A， 这是常用的哈。哎，你说啊？哦，对不起，你们说的非常好。你看，我漏了一个很重要的个性质，分割最重要的一个性质，我们漏了，对不对？所以呢，我们要把它补上。这第四个，好，还有第三个，对不对？第三个性质 ，A 跟 B 一定要交集空的。Okay。现在对了没有？啊，对 ，OK。我们到底怎么改？我们歇一会儿再改。